娱乐圈隐婚功力大比拼，郑中基、蔡卓妍保密期四年，真正让人哗然与惊讶的绝对要数这一对，郑中基与蔡卓妍。直到他们分手的那一刻，才知道他们原来秘密隐婚了四年。2004年恋爱，2006年赴美国结婚，2010年离婚，隐婚四年，闪婚又闪离，媒体与公众竟然对此一无所知，让两人的感情大戏犹如过山车一般。一个是家财万贯的娱乐圈太子爷，一个是年轻小朋友心目中的甜心偶像，相爱容易公开难呀。四年婚姻保密确实惊人，但是惊人的保密也是要付出惊人的痛苦的。在宣布离婚的记者会上，两人哭个不停，让网友直呼有做戏的嫌疑。小编点评，这两位真是开始的无声无息，结束的轰轰烈烈的隐婚高手呀。乐凡天综合报道。